请大家为了度化入虚空般无边无际的众生法菩提心，并且如理如法的谛听。那么这一次呢，能有殊胜的因缘和道门大家共同学习净土第一经的《无量寿经》，这是一部号称为一层疗愈完山痛贵铺北三根圆改八教的伟大经典，是能使无量的众生横草善戒顿证不退，而且呢一生承办的契合法门，的确是光大圆满的建业啊，直接方便究竟这样具有难奉的极微妙的法宝。而且呢，在未来佛法灭尽期间，佛以慈悲怜悯众生，特别留下这部经最后注释100年，凡是遇到这部经的人都能随他的意愿得到度脱。那么可见这部经呢，的确就是度圣的此号，也是安业的明灯，是气色回圣的灵丹妙药。那么以这部经的恩德，无量众生得到度脱。所以呢，这次呢，我们每个人要以至诚恭敬的心来聆听我等大师释迦奔士的教诲。那么首先就是讲净谛，佛说无量寿经。那么今天呢，我们分成四段做解释，第一段就是佛，第二段就是说，第三段呢是无量寿，第四段呢是经。这样呢，我们就明白佛说无量寿经，这个经体具体的含义。那么首先第一段佛，那么这个佛就是指以大悲愿力是先在无作恶事，为了救度我等苦难众生而言说无量教法的大道士释迦牟尼佛。那这样我们就明白佛就是指对我们呢非常有愿的，是我们的唯一的大道士释迦佛。那么接下来就讲第二段说。那么这个说呢分两个方面来解释，第一呢就是痛事，第二呢就是别事。那么首先第一同事，那么这个说就是同月，就是说长月崩坏的意思。那么大家需要清楚释迦佛出世说法的崩坏，那就是要让众生开始误入佛的直接。为了这个，佛会施舍尊重的三巧方便，那么最重的目的，那就是让众生见到本有的决心而成佛。所以到因缘成熟的时候呢，能按自己的本坏十分畅快地宣说出来了，所以这个叫做说或者乐。这样我们就按照同时解释的话呢，佛说的说就是乐的意思，也就是说长远崩坏的意思。那么这样我们就明白说的含义。那么再讲第二个解释，也就是说别事。那么在长佛崩坏的法门里面呢，有一种特别的法门，那就是言说阿弥陀佛因地的心愿，过地成就净土功德庄严，以及摄受一切众生往生西方净土，并在往生后呢不退成佛的法门。那么也有言说这种的不退转必定成佛的这样的法门，所以叫做说。那么大家需要清楚，当释迦佛要讲这部法的时候，表现得容颜万幸清净光颜巍巍的，
因为释迦佛要说自己特别相说的法门，这个法门呢，仍是未来无量众生得到度脱，所以呢，就是忧众的欢喜。那么我们大家通过自身上观察，在这个时代，在这样的环境下，而且呢，在无作恶事、有限的寿命、有限的时间当中，反复仅仅凭自己的力量，要超出生死，正如不退。那么，毕竟要寄居无量的因缘，啊，只有障碍变轻了，随缘积聚了，质量重铸了，才有可能是真道生光的正道。但是呢，这个问题呢相当不容易，为什么呢？因为无始以来穿系的烦恼习性呢非常严重，连从内心里发起断恶心善的决心都很困难的。还有呢，身上的烦恼魔力怎么重，堕入迷乱的关系呢又怎么强，所以呢要向上就如同逆水行走，而堕落呢却如同顺流之下。那么这样自凭自力来出盛世，那就有很大的困难，而且呢中间呢稍微遇到障碍就有可能推掉的。那么这样呢就要有特殊的一种殊胜的方便，就是通过和阿弥陀佛的本愿相合而往生到西方净土。一生到净土，由于阿弥陀佛的威神力加持他的心，是心不起我和我所的念头，不起烦恼，不发起为我的造作，那么这样呢就顺顺利利超出了生死苦海。那么另一方面呢又得到佛的加持，年年增长菩提善念，开发广大功德，所以呢就是一生到西方净土就如鸟不退地，而且呢能很快证得无生法忍，成就普贤信愿。那么这个问题呢特别殊胜，大家需要清楚，连鹦鹉八个这样的旁身升上去也都立即脱掉了鹅去的身，很快会开发极光大的功德，再回来那就是成了大菩萨了。就因为依靠佛的愿力做增上愿，就能顿超盛世，所以大家需要知道，简易到极点了，方便到极点了，一生到西方净土就得到不退转，从此以后呢只有进步没有任何退转，而且呢迅速的开发光大的功德，啊，这就是过教他们的特点。那么它的特点在于气发心性和愿性，然后呢跟佛相应就能得到救度。所以呢就是这是人是光大的众生误入佛之见的特别法门，宣说这个法门真正殊胜了我当大士释迦佛救度世间的本怀，哎，所以呢当时啊释迦牟尼佛，啊，极其的欢喜，为什么呢？因为啊这是关系到当时和未来无数时代的众生得到解脱成佛的一个大事啊。越是到作恶的时代，众生呢越无法凭自力解脱，那么这个法门就越是显示出它的精要。如果能把这个法门说出来，广泛的流通在世间，就能让无量无数众生得到弥陀愿害的摄持，那么这样呢才能事先让一切的众生都成佛的愿望。那么释迦佛讲这样殊胜的《无量寿经》，这部经讲到释迦佛世尊当时呢安住在一个奇特的法当中，安住于道士自心，安住在不可思议的境界当中，释迦佛啊真正彻见了弥陀愿海极其殊胜的功能。
也知道娑婆世界的众生跟阿弥陀佛有极为深厚的因缘，所以呢，道士释迦佛是本土佛，是送我等众生往生的佛，而阿弥陀佛呢是彼土佛，是接引众生往生的佛。那么这样两尊佛配合的十分默契，那目的就是想让我等众生顺利得到解脱成佛，没有别的目的。而且大家需要记住，这部经的名字取得很好，佛说无量寿经，前一尊佛是释迦佛，后一尊佛是阿弥陀佛，佛说无量寿佛的事，然后呢让众生信入，最后成佛。大家清楚，每尊佛都有自己的本源和事业，那么道士释迦佛的本源就是要在浊恶世界里救度众生，阿弥陀佛的本源就是建立西方极乐世界，把无量的众生都摄持到净土中成佛。道士释迦佛是先在娑婆世界，也就随身这里人类生命的形态，所以呢自是80年住世，跟人类差不多的寿命，然后呢就入涅槃。那么这往后还有世世代代的众生，要交代他们怎么来得解脱。那么这样呢，佛就在很多的经典里面再三的赞叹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有不可思议的功德利益，是意在祝福未来的众生要升起信愿，求生弥陀净土，以借据解脱成佛的大事。那么这样呢，就出现了最普济的净土法门。那么到了这个佛法即将灭绝的时期啊，其他的经典全部灭尽，这部《无量寿经》还注视100年广度众生，所以呢，这就是涉及到释迦佛教法期间救度众生的一个大事。那么在这部经后面也说到，释迦佛啊应亲附助弥勒菩萨，要护持好这部大法，不要让它坏灭。那么这个就充分的证明，未来弥勒菩萨来人间成佛，也一定会弘扬净土法门。不但如此，弥勒菩萨以后再往后，现界还有995尊佛出世的时期，也一定会弘扬这部法。在娑婆世界，虽然更新成熟的人可以在佛出世的时候真到圣果，但是呢还有大批众生在回途成不了道，需要去西方净土成道，或者呢有开悟或者登地的人对阿弥陀佛有信心，向去西方极乐净土快速成佛，所以呢要对他们宣说净土大法。所以呢佛说不得不说的非常重要，非常有利的，而且呢就是上上下下的根基的众生得到不可思议的利益的，这个法确确实实佛以不可思议的智慧，不可思议的大悲心，在理解知识的境界当中啊，就涉及到让人们一种一心到快速成佛，而且呢一旦往生后呢必定不推转成佛的一种功德，会源源慢慢成就的。那么总而言之，佛说这个说就是长远佛度圣的本坏，佛的本坏就是要度一切众生成佛。那怎么来度众生呢？那就是宣说弥陀大愿海，是众生升起信愿，那么这样呢心直接投入弥陀愿海，求生净土，就能得到真正的度脱。那么对众生来说，这就是一条既方便既简易既直接既圆满的成佛之路。所以呢当释迦牟尼佛
要宣说这个人是无量众生得到解脱成佛的法门的时候，显现出前说为有的欢喜，这样来宣说呢殊胜的法门，所以就是说。那么再下来我们就讲第三段，无量寿。这个无量寿做解释呢，也是分两个方面讲。第一个呢就是光寺，第二个呢就是圣寺。那么首先第一个光寺，那么说说是什么呢？那就是无量寿这三个字。大家需要记住，这是全经要义的概括。这部无量寿经从始至终都是在说无量寿和跟无量寿相关的一个事。本经当中开头宣说无量寿佛因地的时候，如何在世自在王佛座前发起大行，立誓要庄严国土。还有呢，在观察到211刹土的功德言经之事，之后呢就是开始摄取中记211刹土精化的极为殊胜的净土。然后呢经过五个界的精清求索，就结成了48大愿。那么结成48大愿之后呢，又经过无量界的济功累德，安住在真实智慧当中庄严净土，最终复悔自量圆满。在这个时候呢就实现了西方极乐世界。那这一段就是讲无量寿佛因地的大愿大行，那就没有离开无量寿的含义。之后呢就在本经当中讲到，从无量寿佛的妙性当中显现出净土无量无边的一宝和珍宝功德庄严，这就是要宣说无量寿佛极其殊胜的菩提功德啊事业等等。一切佛庄严、菩萨庄严、国土庄严，全部都归摄在无量寿佛的妙心当中，都是呢从无量寿的发生智慧中流现的。所以大家需要清楚，这一段也就是言说西方极乐净土的功德庄严，包括了国土的清净庄严、量功德、体心功德、色身香味触的功德、地水空的功德、莲花的功德、光明的功德、受用的功德、一切所求满足的功德，以及呢诸尊阿弥陀佛的功德、眷属菩萨众的功德。实际上说的就是无量寿佛舍身刹土、眷属等最极圆满的功德，这样也没有离开无量寿的含义。那么在这个时候呢，本经讲的就是三杯往生，那开始呢以修持哪些正因来跟无量寿佛相应，来往生无量寿佛的净土。之后呢又说到呢边地异乘，这就是为了是修行人避免发生进入净土见佛的障碍。那么如果对无量寿佛的佛指、不可思议指、大乘观之、无等无伦最上圣智会以不信，但是呢还是想取西方净土，那么由于自己心里还有见佛的障碍，这不是别人舍你的，而是呢自己心里有疑惑。那既然心里有疑惑，就首先不能升到佛前见佛，不然就会发生障碍，就要等到这个一心已经消除，才能入到佛的大法怀中听佛说法。那么在本经最后宣说无作恶是终身无恶无通无少的状况，教诫修行人首先要细心改过，断恶从善，以清净的身意业来求生净土，永离苦海啊，是这样的。所以说就是这部经从始至终要说的就是无量寿佛净土法门，就是阿弥陀佛的法门，全摄全受的法门。大家一定需要记住这个净土法门就是阿弥陀佛的法门，是无量寿佛的法门，全摄全受的一个法门。
那么说到法门的即光大，即方便，即坚毅，即自觉，即圆满，归根结底都是呢源于阿弥陀佛愿害的力量，是无量寿佛大愿害的力量所导致的。这是要舍受下至地狱众生，上至灯觉菩萨之间的一切凡圣有见，所起到的作用呢，是给予心原则无量无边的利益。所以呢，这样的法门叫做三根普被，立顿全受。那么说来说去，就是一句话，以无量寿佛的大愿力作为强增上愿，只要具足心愿，投入佛的愿海，就都能往生佛的净土，究竟成佛的。所以呢，就是以无量寿这三个字呢，舍尽了净土法门的一切的要义。那么这样我们就明白，佛说无量寿经，无量寿从广的角度应该做如是的解释。那么接下来呢，讲第二个方面，也就是说无量寿从圣的角度做解释，圣事。其实大家需要记住，阿弥陀是名号，在这个当中呢，已经含有无量无边的妙意。在这个阿弥陀经里，是以无量光、无量寿两种德同摄一切的一切。所以同样在弥陀要解当中也说到，光则横遍释放，寿则数穷散尽，横书轿车及法典梯。那么据这个梯做弥陀圣徒，也以此梯呢做弥陀名号。所以呢，以这个光，以这个寿两个字就完全摄尽了一切。正因为心体含过十方善事，一切相、一切的用都不离本体，都是呢本体所居、本体所现的。所以呢，西方极乐净土无量无边的功德庄严，都统统摄在无量寿的立体当中。所以大家需要清楚，寿是如如智的体，广就是如如智的相，那么发生无始无终，常住不坏，所以叫做无量寿。因为它是法身，无生无灭，无始无终，常住不坏，金刚一般啊，的确这个叫做无量寿。那么光就是本体本具的德相，那么由于相不离体，所以呢就舍在体中，以无量寿就已经舍尽了一切。那么展开来，则有无量的无量，不是有限的无量，是有无量的无量，不论是智慧慈悲，还是身通道力，以及说法度生，一切的一切都无量，所以叫无量寿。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讲第四段经。那么这个经呢，分两个方面来做解释。第一呢，就是以气力气机解释；第二呢，就是以观色常法做解释。那么首先第一，以气力气机解释经的含义。那么经梵语呢，就是修多洛，那么翻译为气境。那么气就是指气力气迹，也就是说佛说的法即契合正力，又契合众生的根基，所以就是凡成气力气迹，这样的一种法就是佛的经。也就是说，以适合众生的根基、事机、机宜的方式演说真理的教法，叫做经。那么事相如是，佛也如是说，有时候是直接说，有时候是间接说，就是首先舍利引导众生去入真实义的一个方便。那么在经过逐步的引导后呢，最终开始事相。所以呢，
这个跟实践的法呢截然不同，因为实践的言论呢充满了不正的志见，都是呢从迷惑心说出来的，根本不能跟佛的圣言相比。所以大家需要记住，只有佛的圣言才堪称是经啊，是这样。那么这样呢，我们就明白这个无量寿经，这个经的含义呢，以气力气迹的这样的一种神言，所以叫做经。那么接下来第二个方面来解释这个经的含义，也就是说以观色常法解释经的含义。这个呢又分两个方面，第一个呢就是通色，第二呢就是别色。首先第一通色，那么这个经上面我们就说修堕落翻译为寂静，那么又有观色常法四个含义。那么总的来说，佛经就是以教法文字贯穿种种的义理，比如说缘起啊、空性啊、如来藏啊、净土啊等等，这叫做观。而且呢，说说的话呢，能摄持人心，把人心呢安置在解脱的正道当中，这个叫做摄。而且呢，这个法音历经过去、现在、未来无数的事件，不会有任何的改变，这个叫做常。还有呢，就是一切众生都要遵循这样的道路来达到佛地，所以这个叫做法。那么这样我们就明白有观色常法四个含义的，就是这里所讲的经的含义，就这样来需要理解。那么这个问题呢，我们做个比较就知道，实践的这种法，实践的这种科学上有没有这种的作用？的确不会有的。比如实践的科学啊，过去的理论在不断的被后人们推翻，所以呢都没有做到真理本身。而佛的这个经教是不可能被推翻的，不然怎么成为永远皈依的法宝呢？今为赖及封信的法宝呢？如果有错误，就不值得我们皈依了。实际上呢，我们的本性或者说法界有它真实的一个体相，有它必然的一种规律，本性的妙体在起作用的这个时候啊，也是丝毫不差的。这上面的法则是永久不变的，一丝一毫不改变的。那么佛就是限量照见了这些法则的一个人，而且如实的宣说了这些法则，因此呢佛传授的法成为经是这样。那么能认识到这一点，才知道为什么要皈依佛的圣教以及遵循佛的圣教，这跟实践的发明创造不同的。实践呢是以这种革新创新为贵，谁有创新精神，谁能推翻老观念，大家就认为他有世代的晋升，有先代的意识。其实呢这些啊全都只是妄想分别烦愁你的一个事情了。需要观察想一下，为什么现在这个世界怎么混乱呢？为什么会不断的出现新的思想、新的观点呢？它的根源就是繁复的第六分别意识没有跟真理相应的时候，这个妄想、这个假象这样的分别的能力是无量无边的。如果他犯迷未悟，就成为妙观察者；如果他落在无明当中，和无明活活绑共事，那就会生产出无量无边的妄想反正怎么讲都行，怎么变造言论都行，怎么搞都行，也因此呢时间会变得越来越混乱了。而且呢越是到了末法世纪，就越表现为多元化的一种状况其实呢多元化的一种表现就是邪是说法如恒河沙。为什么呢？因为已经没有统一标准了，
谁都有发言权，谁都有自创一套的权利啊，等等。那么这样呢，谁服谁呢？每个人都可以发表言论，都有自己的分别心。但是我们是信奉佛教的人，不能这样做。要知道佛在经上常常说，故佛如是说，敬佛如是说，来佛如是说啊等等。那么真理啊，就是永无改变的。正因为如此，如果能见到真理，就可以和佛菩萨见面。这个见面不是指两个人誓言相对的一个见面，而是指身认的信义，我们也能体会，他是那样见那样认识，我也那样见那样认识。所以呢，佛经重视说如是如是，哎，如是，充满了佛教的惦记。那么，佛教当中承许佛是彻见真理的大觉悟者，而真理是永恒的、普遍的。那么我们是没有见到真理的迷惑众生，因此呢，要抑制现两见真理的无上道士，按照他的知识来见到自己的智慧本性，由此呢，我们也就能见到真理，也就能成佛了。所以说，这个佛教就是这样以现觉觉后觉，这里只有这个继承，没有任何推翻。所以呢，所谓这个今世界以现尊，这就是法的意思，它是法者，它是道路。那么一切的一切的有情都要遵循佛的身教来修行，没有一个人能够逾越。所以呢，佛教并不提倡只有注意，说实在，那是心念心为方式的一种状态，是狂乱的一个作为。要知道，毕竟是有真理之道、安乐之道的，所以说所谓的皈依法，就是法师仅信受奉行佛之事的正道。那么以这个缘故，佛说的净教就是法，就是道，这样来需要理解。那么这样我们就明白啊，这个经啊，它就是你从观色常法可以解释，而且解释之后呢，通识就是这样的。那么下面我们就第二讲别事。那么意思呢，就是说再下面我们呢再结合一下本法来谈谈观色常法这四个字的含义，才真正的明白无量寿经这个经的真实的含义。那么所谓的观呢，就是以这部经的文字啊，就像仙一样贯穿了极乐世界的事例、极乐世界的因果等等的一切的生光的义理。这个问题呢，从玉慧大宗遵循普贤大师之德一路下来，佛怎么放光现瑞，阿难怎么亲问，先是呢宣说大法的缘起，之后呢就宣说了弥陀因地的大愿大行，说出了西方极乐净土建立的因缘和过程，再往后呢由成就大愿而现先超生释放无与伦比的极乐净土，这里如何穷为极妙，如何是第一地妙境界想，分别有多少种庄严，如何是历世无碍、世事无碍的境界，往生后得到哪些安乐受用，如何迅速成就大成功的等等。那么以几万字贯穿了这一切的妙义，所以呢就是成为净土第一境。那么跟本法来谈观的含义之后呢，就如是的需要了之。那么跟本经本法来谈色的含义的时候呢，所谓的色啊，就是指这部经呢能摄持无量众生的心，把他们呢安置在解脱和成佛的安乐当中，有极深极大的意义。这个呢，就是有比人间开多少次奥运会、开多少次世界博览会
开多少次文化研究会，大无数倍的意义了。因为啊，这是要舍持未来无尽岁月里的众生往生净土，愿成佛道。这部经有这样大的功能，而且是寿命这样极为的广大。说七道的作用，是把无量的众生都舍持到弥陀大愿海里，都舍持到西方极乐世界，给予他们极大的利安乐，先发起本心而成佛。所以呢，就是跟奔放结合起来讲色的含义的时候呢，就是这样来需要理解。然后呢，就是跟奔放结合起来讲唱的法。那么所谓的唱，就是指阿弥陀佛一层大势愿海，以及从佛心中流现的清净净土妙法的真谛永远不变，就是这样来理解这个唱的含义。这是从世界以前弥陀成佛时开始，直到今天乃至于未来无穷尽的时间里面，都一定是如是因如是果，如是思如是力，永远不变的。这是源于佛已经消尽了虚妄的分别，从佛发生智慧中发出的无数作用，都正是不虚，都决定按本愿的设定，不假造作，毫无分别，以发心力，以智慧力，以本愿力，以缘起力，丝毫不爽的给予终身的利益。在这个世界里面，也算得上很漫长的一个世界，已经有无量众生往生到了极乐世界，他们时不时在按照愿海的设定而得到的力量，决定丝毫不差的。那么到了今天，怎么作恶的时代，还是呢有很多往生净土的人，他们往生的利益会不会变小呢？会不会有意外的一个事物啊，或者呢空过呢？绝不可能的。阿弥陀佛安住净土的寿命是无量无边阿僧祇劫，往后还有无量的岁月。那么在这个期间往生的情况如何呢？也必定得到正实力，决定如本经所说，极乐世界是历史无碍、世事无碍的一种法界，一切都是呢佛的妙心所现，能够在无分别、无功用当中起无量无边的妙用，也都是呢一深入净土，就具有无量种类的功德庄严。这就是昌的意思，就是指净土妙法离善事而不变。这样呢，我们就结合本经本法把这个唱的含义解释。那这样的话呢，这个本经呢有观有色有唱的这种含义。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结合本经来再谈观色唱法当中的法的含义。那么所谓的法，就是指今世界以现状，也就是说弥陀大愿海舍受法界有心。那么这样的话呢，是法界的众生都遵循这心愿往生的妙道，求生净土，以深入净土就能速即成佛，甚至呢故佛也不设因地，事先为因地修行的香来求生净土。比如说普贤菩萨、文殊菩萨等等，都发愿往生极乐世界，是这样的。所以呢，就是十法界的众生都遵循这样的一种妙道修行的。那么这样我们就明白无量寿尽的尽呢，别释的时候呢，跟本经结合来了解观色藏法这四个含义居住的，这样才是真正谈得上佛的经典。那么这样我们就了解佛说无量寿以及尽这样四段的含义。那这样明白了以后，再想的确就是这个经的名字取得非常好，佛说无量寿经。
那么下面呢，我们就开始讲经的含义。那么全经呢分三课，那么第一呢就是序分，第二呢就是增重分，第三呢就是流通分。那么首先我们讲第一序分，序分呢又分两个方面，第一个呢就是增兴序，第二呢就是发起序。这两个大家也需要非常清楚了解，这样才知道这个经的来之不易，而且呢明白来龙去脉以后呢，感觉啊就心里没有任何疑惑，非常相信这种坚固不变的信心呢，通过学习续分就会产生一种心结性啊，确确实实就是这个法来之不易，它的来龙去脉，它的书生的意愿等等，通过正式情况说明以后呢，端出以后产生心结性的，所以呢就是续分也要认认真真的学习。那么通常佛经是以六种成就作为真心序，那么这个呢包括呢信成就、问成就、事成就、还有助成就、处成就、众成就啊，佛经就是这六种成就作为真心序。那么这就是指只有因缘和合才能完成一部经的流通。那么这里要有说法的时间、说法的出说、说法的教诸，然后说法的时候听闻的吐众，以及呢有人如是的这样听闻，并且呢记载信义。那么有这样六种成就才能信弃一部教法，假使缺少一众，那么这个教法呢就没有办法流通。比如说当唱的因缘前去，没有办法说出这部经来，没有得陀罗尼的人记载信义，那么何来讲的跟当时有出入，大家也不信任这是佛说的经，也不可能正式流通出来，所以呢一定要具足有成就才行。所以呢就是续分当中啊，真心续啊，就要讲这样六种成就的含义。那么在这里呢，大家一定要知道并且记到心里，结集三藏法是极其重要的一个事情。为什么呢？因为佛的色身已经离开人间了，言教还留在人间，如果真是呢某部经是佛亲口说说，佛弟子就会信受奉行这部经的。所以呢佛经都是呢以入世我闻等开头，这也是阿难尊者在结集三藏的时候要很严肃的给一切世间作证，也就是说这是佛当年亲自说过的话。当佛快要圆寂的时候呢，阿难尊者非常悲伤，阿耨罗陀就提醒他赶紧去问佛将来佛经以什么开头呢，当时佛就说用如是我闻开头，那么这样来证明这部法确确实实是佛亲口宣说的，确实可信。这样我们就明白真心序也要一定弄清楚，明白了才会断除疑惑，产生信心，才会呢对这样的法呢信受封信。另外呢就是说发起序，发起序叫做别序。那么通常宣说一部经都是呢由因缘发起来的，有的经呢是佛直接放光先瑞后呢弟子亲闻因缘而发起的，那么有的经呢就是因弟子的提问而宣说的啊，就像观经也是呢为提起负任遭到逆之阿舍四王萨夫求母的一种逆难，这个之后呢他呢对世间呢生起了很大的严厉性，想升到五忧恼处，那么这样呢佛给他放光现现无数的刹土，那么他呢选择了西方极乐世界，之后呢佛就宣说了往生净土的十六观门。那么
这部经的发起序呢，是当时世尊身体的柱根显现的非常欢喜，非常清净，光眼微微的。那么这样阿难就问佛，世尊今天怎么欢喜？佛佛相念，是不是世尊也在念佛？由此呢，佛就说出了这部无量寿经。那么这样我们到我们呢，这个经的序序好了的话呢，就会明白这些。不管是从真心序还是呢发起序，各个教徒呢对自己呢对这样的一部经呢，就有一种端出疑惑，产生真正的信心，而且呢坚固的信心，是深切性非常非常坚定不移的一种信心来学修这样的法，或者说这样殊胜的法，让你一教封信的话呢，那肯定要一切的来龙去脉等都要了解清楚，明明白白，这样的话呢心里很欢喜，产生信心，彻底端出不好的疑惑性等等，是这样。所以呢就是这样来学习的话呢，哦，对大家呢有很大很大的帮助。本来这样的经典确确实实百千万劫难遭遇的，但是我们中圣从无始以来到今天这个时间之前啊，穿行了种种不好的习惯，其中呢有三心二意非常不好，哎，就产生疑惑的这样的一些问题啊，这是不是真真正正这样呢？是不是那样呢？是不是这么容易呢？成就的这么快吗？我是一个夜里凡夫，或者说到临终罪业在中，如果心愿具足的话呢，是念能够往生，而且往生获得不退转，必定成佛，会不会这样那样等等，有很多很多的不好的疑惑心，但必须要断除。那需要彻底断除这些的话呢，确确实实你要学习这样非常可靠非常殊胜的，又是那一切智之佛亲口宣说的经典，哎，要认认真真的如理如法的三十三众的学的话呢，那利益啊，它的价值啊，它给自己带来的这种超出生死的问题啊，非常非常殊胜，哎，非常圆满的。所以呢我们大家一定要弄清楚啊，这个明白了以后就对大家启发很大，对大家呢真正呢得到一种佛的无量寿经感动大家，能够产生真正的心愿性，这个就是无价之宝了，这就非常值得了。相当难得，已经得到，遇到这样的话，最终得到这样，必定下一世成就圣者菩萨的一种法门，那的确就是，不管是上上下下哪种根基，不管是老人还是年轻人，不管是出家人还是在家人，没有任何差别，大家都有希望。而且最有大的希望的法门就是这样的无量寿经等法门学修，那么心愿具足的话呢，必定十年可以往生极乐世界，必定成佛，是这样的。所以呢就是道友们想一下，真正真正的自己的内心深处特别相信这样佛经，特别想往生极乐世界，特别想要戒惧生死大事，如果真正有这样的话呢，那这个法呢确确实实是不可思议有价值的，让你呢圆圆满满的成就极乐世界种种功德的一个法门啊，确实是这样的。所以呢等于就是说，你一个人呢如果学好了这样无量寿经，又心远心，而且呢特别特别相信这些无量寿经每字每句佛说的预言第十预言，你完全相信，没有任何疑惑性，坚定不移的依教封信的话呢，可以说你就是等于得到了一个阿弥陀佛一样的极乐世界的刹土，你就是阿弥陀佛在印地，在很多很多无量无边的大劫当中积累的质量的功德，全都你的身上，你的心里面，你的相续啊，这样的身心相续当中呢，也远远满满可以显现的。所以呢这个是不可思议不可思议的一种法门。但是呢说实在，现在人呢从小就没有受到很好的佛法的教育，
他不知道三世因果怎么存在，或者他不知道极乐世界和这个娑婆世界的差距那么大，或者说他压根儿就没有想到无量寿经这样发精通了的结果，他的利益都就是从小没有人讲，而且呢从小学的都是呢没有前世没有后世没有净土没有地狱等的这样的一个娑婆世界，那这样的话呢他的脑子里面全都是那不好的分别心、啊、那么这些呢没有学好净土的经教的话呢，就三两天随随便便就某人说或者是念句句这样那样的佛号，背定彻底直接戒举生死问题，往生西方净土，或者不推转菩萨的各位，而且呢在一生必定成佛愿满成道，这个也不一定能够实现的。所以呢就是现在人呢的的确确要真正的以教理上学习净土的净教是至关重要的，尤其非常需要学这样广的无量寿经，因为它这个里面呢一报真报的功德，不管是阿弥陀佛印地四十八愿等等讲的呢非常具体。所以呢就是无量寿经呢大家一定要高度重视的真正的内心深处对经典升起真实的信心，然后呢再念佛或者是再来几次进藏，万善通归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殊胜的因缘呢人人都可以创造，人人都有希望，而且呢非常大的一个希望，就不是别的法门，唯就是这个一心道净土法门三根不备的这样能摄持的一个无比殊胜的奇特的法门，是真正我们的道士释迦牟尼佛给我们介绍他一切这支造见的情况，如实介绍，如实让我们得到成就的。所以呢不可思议的殊胜的经典，是我们的不可思议的大道士伟大的释迦佛介绍无量寿佛这样往生的一个经典，那的确是百千万劫难遭遇的。所以呢希望呢各个道友呢高度的需要重视，要学习这部经，这一辈子能从头戒位，以恭敬心人人真正的学到无量寿经，那说实在是不可思议的大事成就了。而且给你说实在跟西方极乐世界的净土法门彻底接上殊胜的因缘了，对往生呢有很大很大的帮助，而且呢成就菩萨成办自利利他也是快速的一心道彻底现前普贤大愿，一切一切的境界的功德都依靠这一生学习这样的无量寿经能够成办的。那么其他的所有不管是山上还是山下班级的法师，就把这些殊胜的经讲听或者学习都放弃了，就学一点点世间的知识，忙一点点世间的一般般的其他的事情呢，感觉是太不值得了，完全舍弃了根本的法去抓一个次要的，那就是在临终的时候有可能特别后悔都不知道啊，是这样的。到了临终无常彻底现前要离开人间的那一天，就后悔的不得了的，肯定就是这辈子就是有因缘无量寿经这样听也没听歌，学也没学，讲也没讲，也没有精通净土净教，感觉呢特别后悔呢。因为下一次再一转身轮回，那千劫万劫不一定说依靠自力能够彻底戒律生死大事啊，是这样的。所以呢的确这样殊胜的法门呢，大家要有一种恭敬心、殷重心、欢喜心，真正的虔诚的一个信心来学习。这就是今天我讲课之前也简单的介绍了一下这个无量寿经。那么第一堂课讲完了以后，也就是非常非常的重要，这一辈子遇到这么殊胜的法门，的确缺一堂课都感觉就是非常非常可惜，不是一般般的可惜。因为呢这个就是让你走一心道，在离开人间后呢获得不退转真无生以法心必定成佛的一个道路的，这样的非常非常容易成就方面有希望的一种殊胜的这样的法门。
很多人认为什么净土法门呢就分很多，说是什么什么印度传过来的，或者说是藏传的一个净土，还有我们单独的一个汉传的什么净土，说一大堆，没有这个可以说就学过教理，没有精通释迦佛先民圆融的，没有精通的人呢，说实在就是一窍不通的一种表现呢，说这个跟我们汉地的净土不一样，这个是藏地的藏传的一个净土，拉倒，没有什么藏传净土和汉传净土完全貌的不相通的两个别别的一个法门。这是我压根就一刹那没有起个这样不好的念头，认为有什么藏传汉传又不同的净土啊，想一下再愚笨再愚笨也想一下，不管是印度还是藏地汉地讲的净土法，就是讲一个这个法藏比丘发了48愿，一个法藏菩萨成佛的阿弥陀佛，就讲一个阿弥陀佛的西方极乐世界。那想一下，不管是在印度还是藏地再是汉地，讲这个法藏菩萨的48大愿，他积着金藏，然后呢就是成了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的净土就是西方极乐净土啊。你不管是印度还是藏地还是汉地的净土，都是一个佛啊，一个极乐世界刹土啊，一个法藏菩萨发的大愿。所以呢，根本不知道的人，从根源上不去思考的话呢，就说这个是汉传的，我不是特别有信心，这个是藏传的净土，所以我有特别大的信心，或者说这些差距非常大，任何差别没有地方说差距很大，这个是自己学的方式上面，或者是自己没有真正精通先民圆融的问题啊。伟大的道士释迦佛给我们告诉的时候呢，就没有告诉两个法藏菩萨，两个不同的阿弥陀佛，两个不同的极乐世界，没有这样解说，就是一个法藏大比丘，一个阿弥陀佛，一个西方极乐世界的净土啊，让我们不管是在印度在藏地在汉地在娑婆世界哪个教了，只要遇到法藏菩萨发大愿成就事先西方极乐世界种种功德状验，而且诸尊就是阿弥陀佛这样的一个身份，你相信这个修这个念这个，都就是不管在哪一个角落，不管是哪一种不同国家不同地方不同民族，没有任何差别，唯一就是一个西方极乐世界，一个阿弥陀佛，一个法藏菩萨的这样的法脉啊，是这样的。所以呢，不懂人呢，什么都要搞两个三个，分别很多，这是自己的分别心错误的一种状态下的结论啊，是这样的。所以呢，就是我们都是呢佛的弟子，都是呢佛说的法，都是佛介绍的一个阿弥陀佛的法门，所以呢不要分很多。然后呢，再比如说有些地方呢，哦，一说念佛学净土，就认为是好像是已经老了。就60岁、70岁、80岁老太太老爷爷们啊，就要学一个净土法门，这种说法是非常不吉祥的一个说法，非常不懂释迦佛净土经教的一种说法。你们想一下，难道阿弥陀佛在印地做法藏大菩萨大比丘的身份发的48愿全都是度化老太太老爷爷的一个法吗？压根就不精通阿弥陀佛，连48愿没有学过的人口里就说，哦，净土法门是老太太老爷爷念的学的，我还年轻呢，我现在不必要学这个净土法，不必要念佛，老了以后再说吧。这种人就是我不知道这个是从哪里开始出了问题，就产生了这么不吉祥的说法，这个是非常不理的，非常不好的，非常对不起释迦佛的，非常不了解净土经教的一种表现。所以呢，这些呢，这次我们学习佛说无量寿经的话，大家彻彻底底会明白的。所以呢，希望三上三下道友们呢一定要高度的重视，就学好这个无量寿经，对你来讲有可能这辈子最殊胜的因缘，彻底跟西方极乐世界和净土法门阿弥陀佛法门结缘的一个根本的因素在这里，不要放过这样殊胜的机会。今天就讲到这里。